你这招对我没用，我又不是穆青鸾。萧炎，我饶不了你！啊，对了，那个恶难毒女是你救回来的，对吧？哎，不要叫她恶难毒女啊。小医仙。小医仙，我喜欢萧炎，你听见了吗？别胡说。我就胡说了，我怎么不能胡说？你都能胡说，我也能胡说，我就要说，我偏说。萧一千，我喜欢萧炎，我喜欢萧炎，你听见了吗？我萧炎有喜欢的人了，他呀，不但比你好，比这个世界上所有的姑娘都好，在我心里，没人比得上他了。那么好的人都喜欢你，你做梦吧你！哼。原来本源不在这儿。